你根本什么都不知道，你只顾着跟女人打情骂俏，你就是个睁着眼睛的瞎子。 对不起，车祸的事儿我一直瞒着你，因为田丽是我妹妹，我想耽误她。哥，我宁愿你刚才说的那些话都是假的。何尝不是？ 这段时间，我一直在希望，如果人生能够重来一趟的话，那该有多好！我绝对不会让你带走你的，我真的很后悔，可惜，我真的很后悔，很抱歉。 哥，我早就说过，过去的事情我不再追究了。只要你肯回来，我不想你再过着颠沛流离的生活。你既然今天已经回来了，就别再走了，好吗？那。 你现在是住这里了？嗯。怎么说？我们曾经同睡在一张床上。哥，我的床。可心，从今天开始，我会以哥哥的身份。 一直保护着你。让我们回到兄妹的关系。亚美哥，欢迎你。 你到底想怎么样？你为什么又要住下来？你到底有何居心呀？你这不是贼喊抓贼吗？你这是什么态度啊？不管怎么说，你都是我十月怀胎生出来的，你怎么可以用这种态度对待你的母亲？你像话吗你？你。